鸡卵的介绍连续3礼拜拢起哦，一礼拜的大卖价甲产地介绍一斤嘛拢起3块。农商工会是表示讲，因为开学了后，学校的需求增加，另外嘛是受到禽流感疫情的影响。但现在要涨价哦。民众透早去买菜，发现鸡卵的价销有变较贵。以这间商行做例，目前卖价销是1斤44块。业者讲，因为进货连续咧起价，若买10粒，差不多比2礼拜进前爱加开5块。一般婆婆妈妈会觉得怎么一直涨价这样子，那还告知有禽流感。我上礼拜买是还没有，可是就已经开始这几天有听人家在讲。我都没问过哎，我就买，不管便宜贵，我就是要买啊。台北市农商工会表示，禽流感地区产地减产，经过开会决议，这礼拜卵的价销会连续第3礼拜起价。拜一开始，大卖价销为1斤37块起到40块；拜三产地价销会为1斤27块半起到30块半。价销连续咧起，除了禽流感疫情地区产地损失，开学了后卵的需求增加嘛是原因。后续价销敢会阁有变化，关键要是禽流感的疫情。应该短期内不会再涨了哈，因为已经调3次了。看疫情的那个发展了。也若过来禽流感的疫情，顶一日中华大城土鸡场去挖到 H5N1 高病原禽流感，台北3万只鸡。农业部统计，从2024年稻照开始来过冬了后，咱国已经抬超过31万只鸡。防检署顶一日表示，甲附近的国家也有欧美来比，疫情算是有控制掉的。公司新闻台北报道。